这一章的第三节，讲一下碱金属、碱土金属中几种自然资源的利用，金属的提取。这个提取当然是在自然界中的存在，那个东西怎么往出提纯。碱金属、碱土金属虽然活泊性也不相同，但是总的来说都属于活泊金属。活泊金属，我想在中学阶段老师可能也跟大家讲，活泊金属经常是用电解的方式来生产，因为活泊金属用碳还原就比较难了。即使有的时候用热还原的方法，也不太依靠碳，而是找更合适的还原剂。因此我们要讲两部分，一部分是电解还原，一部分是化学还原法。先讲第三节的第一小节，电解法。大家可能也都知道，金属钠的生产是用电解法来进行的。石墨为阳极，铁为阴极，电解什么呢？电解氯化钠熔岩，阳极上氧化，氯离子被氧化成氯气，阴极还原，钠离子被还原成金属钠。但是金属钠的沸点是883摄氏度，电解熔岩那个氯化钠，那得熔融啊，它的熔点是801度，这两者已经很接近了。也就是说，在氯化钠熔岩中生成的金属钠，这个时候接近了沸点，没到沸点，它的蒸汽压还没到100千帕，但是是不是也有个70-80千帕了？那都跑了啊！金属钠在这个温度下很容易挥发损失掉，那也没办法来改变它的沸点呢。能不能让这个氯化钠溶解的熔融的温度低点呢？想办法就是加一点助溶剂，看这名字就是帮助它熔融。加什么呢？后来人们找到说加点氯化钙，哎，它这个熔点就低了，可以在比钠的沸点低很多的温度下，氯化钠就熔融了。那这样电解这样的氯化钠生成的钠就不容易跑了，起码跑得少了。这个助溶剂看来挺好，多加点呗。也有问题，什么事情啊，就很难找到只有好处就没有负面影响。负面影响是什么？你想想，本来在那儿电解呢，电解氯化钠呢，你弄那个氯化钙弄多了，那个钙它就不出来吗？是不是有这个问题？所以我们在分离这个熔岩啊，熔岩呢温度比较就这个密度比较大，而这个钠比较轻，在上边很容易分出来。但是分出来了，发现里边总有点钙，显然是氯化钙这种助溶剂惹的祸，是吧？那你要不加氯化钙，它怎么也解不出钙来。就说什么事情呢？有利的一方面，肯定也有负面影响。下边谈镁的提取。自然界中镁的资源是很丰富的，海水中就有大量的镁，大约是海水质量分数的0.12%，这就不少了。因为海水实在地球上占的面积是太大了，而且海洋也真有深度。0.12%镁的在海水中的含量应该是钠的1/10，这个资源是非常丰富的。怎么办？初步的思路是这样的：用氧化钙。这氧化钙哪来的呢？现在讲镁的生产呢，那别把这钙氧化钙再弄的说我提出来
比较纯的金属钙在氧化，那简直就是胡闹了。得找这比较廉价的原料，煅烧石灰石，我们知道可以得到氧化钙，用这个氧化钙将海水中的镁离子沉淀成氢氧化镁。这句话说的简单，那地方海里得扔多少氧化钙啊？得把海水拿出来，别说这海水里有0.12%的氧化钙，我先沉它个0.012%的，那你就往海里弄氧化钙吧，那可不行。我要弄什么，我把海水弄出来，然后加氧化钙，这么一反应，把氢氧化镁沉出来了。氢氧化镁怎么，尽管说这个溶解度还算比较大，咱们说过，但是也比氢氧化钙的溶解度还小吧。氢氧化钙的澄清的石灰水那个已经说明溶解度很大了，这样的话氢氧化镁就出来了。把氢氧化镁跟盐酸作用，得到六水和氯化镁。电解的时候用的是没有水的氯化镁，这个氯化镁怎么办？脱水吧，先加热浓缩。你加热浓缩怎么也不能全给浓缩跑了，那水全脱掉，只能得到部分脱水的，主要产物脱掉四个水就不错了。你别再拖了，再拖最后连这样也没有了，变成两个水的氯化镁。两个水的氯化镁这时候再在氯化氢气氛下再加热，效果也不怎么好，又脱掉了半个水。所以原则上是能脱镁，但实际上这么干那得多少氯化氢啊，也不行。然后怎么办呢？在熔融的氯化钠和氯化钙这个体系中，氯化钙本来就能吸水，是吧？又这么个温度，这样做能把氯化镁大体上变成无水的，之后电解就得到了金属镁和氯气。后边这一步其实很简单，关键是怎样得到无水的氯化镁。电解之后生成的氯气让它跟水蒸气和天然气反应，又转化成氯化氢盐酸，把这个盐酸循环使用到氢氧化镁的处理中。海水中的镁离子被氧化钙沉淀成氢氧化镁，用盐酸处理之后得到六水和氯化镁，然后一步一步脱水。得到无水氯化镁的另外一种方法可以这样做，把生成的氢氧化镁沉淀煅烧，很容易就得到了氧化镁。现在的问题是氧化镁怎么样转变成氯化镁，把它和焦炭混合之后通入氯气。本来要得氯化镁通氯气就可以，为什么要把焦炭加里边？这样一来啊，就可以使得本来更稳定的氧化物，为什么说稳定？它比氯化物稳定。从氧化镁变到氯化镁，从热力学上是行不通的。加上碳之后，把生成的本来氯化镁氯气把氧置换出来之后生成氧气，这个反应热力学上行不通。生成的氧气如果和碳结合起来变成二氧化碳，这是个德尔特 G 远远小于零的反应。这样就把原来氧化镁加氯气变成氯化镁加氧气，这个德尔特 G 大于零的反应变成了一个这样的德尔特 G 小于零的反应。因为氧气和一氧化和碳结合变成二氧化碳，这是个德尔特 G 远远小于零的反应。后边我们还要遇到很多这个情况，这叫做反应的热力学耦合。用一个德尔特 G 远远小于零的反应去促进一个德尔特 G 大于零的反应，变成这样一个总的来说
可进行的反应，这样就得到了无水的氯化镁。电解还得电解，氯化镁电解得到单酯镁和氯气，这个氯气又可以循环使用到氧化镁的氯化过程中。这个就不用说让它去和水蒸气、去和天然气去燃烧生成氯化氢了，这是又一种路线。电解法，同样氯化钙这种熔岩，如果电解的话，可以得到单酯钙。氯化镁、氯化钙都可以用电解法去做。但是金属钾一般就不采用电解熔融的氯化钾的方法生产，为什么不这样做？原因之一是钾非常容易溶解在氯化钾熔岩中，分离相对困难一些。另外，电解槽中有可能产生超氧化钾，钾蒸气也很容易从电解槽中溢出，因为本来我们想得到的是液态的钾，它跟氯化钾又不好分离，额外的呢，它又蒸气又出来了，本来这种电解的方法是不希望有这种蒸气的，所以才在电解氯化钠的时候加上氯化钙，让这个温度低，这个时候如果跑出蒸气来是不好处理的。这是我们讲的电化学法、电解法去生产和制备活钋金属氯化钠怎么整啊？氯化镁、氯化钙，但是钾一般不这么做。下边讲第二种方法，叫做化学还原法。本来原来生产镁基本都是从电解的方法来得到，后来随着镁的大规模生产，人们就想能不能离开电解这种方法，就找到了一种以白云石为原料的化学法。先是在高温下减压煅烧白云石和硅铁的合金，这一加热呢，一煅烧呢，白云石就变成了两种主要成分。白云石是这样的，碳酸钙、碳酸镁，就把碳酸钙和碳酸镁二氧化碳酸钙、碳酸镁都分解了，分解成氧化镁、氧化钙、二氧化碳，这整个是一个过程，我只不过分开看，氧化钙、氧化镁、二氧化碳，二氧化碳肯定跑掉了，这个氧化钙和氧化镁跟硅铁去反应，硅是一种氢氧元素，它非常容易形成跟氧结合在一起的化合物，变成了硅酸盐，而这个硅酸钙是非常稳定的，一般形成炉渣、灶渣都是硅酸钙，钙就结合到这个硅酸盐里边去了，而镁、铁都游离出来，镁和铁还是比较容易分离的。这是大规模生产镁的时候不用电解方法了，用化学还原法，还原剂是硅化铁、硅铁合金，用白云石和硅铁在一起，氧化镁变成了镁，氧化钙变成了硅酸钙，铁也游离出来。随着生产规模的扩大，镁的用处也不断地被发现。本来在大家的印象中可能是这样，镁是一种强度不大的金属，我们在中学阶段可能也看到用镁片一些反应，不是强度很大的轻金属嘛。钠和钾当然呢不可能做什么这个结构材料，没有强度，但是镁把它加到铝里边，
这个镁铝合金，铝是做结构材料的，强度很大，把它加到铝里边得到的铝镁合金，机械强度、抗腐蚀性和加工性能都得到了很大的改善和提高。铝镁合金，镁本来就是轻金属，和铝搁到一起，它的密度仍然非常小，这强度再大了，抗腐蚀性也好了，在飞行器的制造中得到了广泛的应用。这也是镁越来越广泛的应用，使镁的需要越来越大，人们就寻找那种电解之外的方法，就用硅铁合金来还原白陨石。下边再举两个化学还原法的例子。钾不用氯化钾电解，但是可以这样做，用钠在高温下去还原氯化钾。这里边有个问题，这热力学上钠也没有钾那么活泼呀。钙还去还原铷，首先钠肯定得比钾来得容易一些，多一些，经济上便宜一些，钙也肯定应该比铷更容易得到，要廉价一些。那这两个反应，既然钠不比钾活泼，钙也不比铷活泼，这个反应怎么能直换呢？原因就是由于在比较高的温度下，钾和铷都已经变成了气体，熔融的情况下气化了，就脱离了反应体系，这样我们就得到了单质钾单质铷平衡右移。这个做法我们就想得到气体的钾，那当然这个钾蒸气出来我们就想收集它嘛，那没问题的啊，那没问题的。下边讲钡的提取。我们刚才讲了碳酸盐，那一加热变成氧化物了，或者是用电解的方法去电解氯化物。我们在钡里边可以体会一下硫酸盐这个矿物资源怎么样转化。重晶石主要成分就是硫酸钡，是自然界中最主要的钡的资源。在我们看来，一个反应一旦生成硫酸钡，似乎就没有办法了，它又不溶解，那怎么转化？没法转化，又是那么强的酸盐，硫酸盐怎么办？硫酸钡不溶于水，现在我们要用钡的资源，有必要将它转化成可溶性的盐类。这样做，把重晶石粉和碳粉、镁粉混合，在1000度左右焙烧。碳是个还原剂，把六价的硫，硫酸钡嘛，把六价的硫就给还原成负二价了。硫酸盐怎么办？硫酸钡、硫酸丝这些东西都可以用这个办法来做。高温下用碳还原，变成硫化钡，放出一氧化碳，还原，又放出二氧化碳，就得到了硫化钡。硫化钡可以溶于水，用水一溶解之后，变成了水中的离子了，然后沉淀为碳酸盐备用。沉淀为碳酸盐，因为碳酸盐好转化，加盐酸可以变成氯化钡，加硝酸可以变成硝酸钡。这也就是说，你如果真就是那么纯的硫酸钡，你放那儿，你说这个硫备用，还得去碳还原去，那不行啊，变成一个碳酸盐就好用了。硫化钡加上水，变成氢氧化钡、硫氢化钡。这两种东西加入二氧化碳之后，都可以沉淀出碳酸钡。有了碳酸钡作为一种试剂，
或者作为一种化工原料就好办了。碳酸钡容易盐酸得到氯化钡，容易硝酸得到硝酸钡，就比较容易转化了。那到现在金属钡还没得到呢，看看能不能电解氯化钡制备金属钡。这种方法下边我说的是不可行，因为钡在电解质中的溶解度过大，就像氯化钾，你要电解得到的钾在氯化钾中溶解度大，电解氯化钡制备金属钡的方法，因钡在电解质中溶解度过大，难于大规模采用，小来小去的弄一点没问题啊，不能大规模的生产。碳还原的方法吧，又因为金属钡和碳要生成碳化钡，也不能实施。那怎么办？工业上用铝或者是硅去还原氧化钡，这样就可以生产金属钡了。我们有了碳酸钡，大概氧化钡还不愁吧，应该没问题的。就有了硫化钡，要得氧化钡也应该不成问题。但是用铝或者硅还原氧化钡，制备单质钡的话，都是细热的，要在高温下进行。在这种温度下，金属钡变成气体了，很容易从体系中分离出来。这是硫酸盐矿物怎么做的。下面再讲锂的提取冶炼。铝，我们在这个锂啊，在一开始我们讲了是锂辉石。这锂辉石是啥东西呢？这个锂辉石是铝硅酸盐或者是硅酸盐，是自然界中最重要的含锂矿物。这个例子里边看看硅酸盐它怎么来啊？硅酸盐开发和利用这种稳定的硅酸盐有很多种方法，我们这里介绍两种。第一种方法，硫酸盐法，用的是硫酸钾，把锂辉石和大过量的硫酸钾，注意啊，大过量的硫酸钾一起在1100摄氏度下烧结，这时候矿石中的锂被钾置换，这一置换就生成了硫酸锂和硅酸，把这个钾置换进去了，发生这样一个反应。本来是铝硅酸锂跟钾在高温灼烧下变成了硫酸锂和铝硅酸钾，或者是硅酸铝钾，总之这个大过量的钾把这个锂给置换出来了。但是这里体系中剩的硫酸钾那肯定相当多，因为这个矿石中的锂那是很有限的，不能说跟钾就完全对等，正因为钾大过量，所以很容易把锂基本给置换出来，但是也不多。然后就用冷水去进取烧解，刚才烧解啊完了之后，因为烧解嘛，那这是个整个块状的产物，去进取把能溶解的硫酸锂给它溶下来。用冷水，往往都是用热水溶解什么才好啊，这个硫酸锂很怪，温度高和温度低时呢，温度低了硫酸锂溶解度大一些。注意两种锂盐，硫酸锂是这样，后边还要讲碳酸锂也是这样，温度越低溶解度越大。你想要取溶液的话，你这是在这个块状物中用水想要把硫酸锂给浸出来，那当然你低温溶解度大。那你想要沉淀碳酸锂，那你最好高温，高温它溶解度小，硫酸锂碳酸锂都有这个性质。这已经溶出一些像硫酸锂之类的东西了，这里边那还得溶啊，你这个硫酸铁、硫酸铝、硫酸镁都跟进来了，因此在这个进取液中你要
加一点儿氢氧化钠，适量的吧，把杂质变成氢氧化铝、氢氧化铁、氢氧化镁，把它分出来。注意这个制备就是有一个除杂的问题，把这些都弄没了。这里边呢，烧解完了之后，硫酸锂带着这些东西都变成溶液了，那些硅酸盐的不溶解的除去了，先把那不溶解的除掉了，然后这里都溶解了，再加点氢氧化钠，把这些溶解在其中的硫酸铝、硫酸铁、硫酸镁再沉淀出去，这样的话剩的锂的成分就比较大了。完了之后，我说大过量的硫酸钾搁里边现在还没除去呢，还有很多的硫酸钾呢，蒸发，把硫酸钾给它吸出，蒸发出来之后，这硫酸钾当然还有用，需要大过量的硫酸钾嘛。之后在沸腾的滤液中，在沸腾的滤液中加入饱和的碳酸钠，让这个锂盐沉淀为碳酸锂，碳酸锂是一种沉淀，在热的里边来沉淀它，它溶解度小，碳酸锂就是这样，因为温度高时碳酸锂的溶解度较小。这个锂可能还没提完，溶液中还有一些锂没沉淀完全，本来就在冶炼锂呢嘛，得想法把它取出来，有两种方法来处理这个锂，啊，里边还有很少的锂。第一，蒸发，把溶液蒸干，蒸干的锂肯定跑不了，把这些剩下的硫酸锂，肯定硫酸锂比较多了，硫酸盐太多了啊，跟这个硫酸钠、硫酸钾混合物不分了，一起给它投到最开始那个原料的烧解过程中，加大量的硫酸钾，有锂在里边呢，反正也跑不了啊，这么是一个办法，再给它蒸干之后再投入到烧解步骤中去。还有一个办法，加入氟化钠，让这个氟化锂沉淀，让氟化锂沉淀，然后把这个氟化锂再转变成碳酸锂。想想怎么转变，这里有一些锂加碳酸盐没沉下来，加氟化锂把它沉下来了，但是也不多，沉下来的氟化锂能不能想这个氟化锂我再加碳酸钠再把它生成碳酸锂呢？大概还是氟化锂的溶解度比较小，那怎么办？这氟化锂用什么反应转化成碳酸锂的呢？烧解，把氟化锂和碳酸钠熔融，可以得到碳酸锂和氟化钠。这个反应怎么回事？它熔融，最后它就变成这俩了呢？我们下边再讨论它。整个我这个思路叫做硫酸盐法，它有缺点。硫酸钾大过量，硫酸钾是很贵的。当然，制备锂那还是舍得用，这个锂比钾更少。下面就说为什么这么一烧熔融就能得到碳酸锂呢？我们给出一些数据，看看上面这反应，为什么熔融就行？热力学，德尔塔 G， 算了一下呀，这个德尔塔 G 自发进行不自发进行的，反正也不是太明显。你看看吧，反应物的这个小，这咱们先不说负值了，就是数，这个小，这个大。反过来这俩里边呢，这个大，这个小，这个差了30多。比这个差的是少点，但是它还得乘以二，所以啊，这个德尔塔 G 起不了太大的作用，就哪怕起作用了，就反应了，本来烧熔的也不太好弄，怎么弄？再看这几种物质的熔点、沸点，咱们分析分析看。熔融也别把它烧得太大劲儿，别变成气体，它最好也别分解，1300度分解，
这个也没给出熔点，但是如果碳酸锂1300度分解，碳酸钠1300度能不能分解？应该高点，应该低点？分解温度高低，这个钠的极化作用和锂的极化作用哪个大？谁家的钠比锂极化作用大呀？不是半径越小极化越强吗？极化越强越不稳定吗？对不对？这个1300没事儿，看来。那我们呢？它也变熔，那当然就保证了，这也变不成气体，它也不分解。好了，弄个1000度、1100度吧，全都熔了。熔熔呗，叫你熔熔，你别说，我就来个800度吧，800度有不熔的，熔熔了。熔熔完了，那东西也不能处理啊，那么热，1000度、100度谁敢碰啊？好，得冷却吧。冷却过程中，谁先结晶？是不是这个？这个结晶了吧？这个结晶了，996度、1000度左右结晶了，往下降，降到900度，还没有结晶的呢。最后，反正总之，他们最后都得结晶。它都结晶完了，最后剩的是啥东西呢？再结晶出来，这俩还有没有了？就剩它了，对不对？最后结晶完了，我觉得这个产物里边可能就剩这两种东西了吧。它先结晶完了，氟也没了，钠也没了，剩下的再降温，碳酸锂。也就是说，最后我这个熔融完了之后，我再一解块的时候，就是氟和钠和碳酸锂，这俩好不好分呢？一个溶解，一个不溶解吧，是不是这么考虑？这个熔融最后可以把它们两个变成这两个，然后一个水溶，一个水不溶，就把它分开了。第二种方法一般称为石灰法，第一种方法刚才讲的是硫酸盐法，用硫酸钾，觉得它也不是太好啊。石灰法怎么做？把锂灰石和石灰在1000度下烧结，发生这样一个反应，钙也很活泼，啊，那石灰石肯定放的那得比这个多呀，那得比这锂灰石多，结果呢，氧化钙，氧跟钙结合了，啊，就说变成了这个锂呀，啊，跟氧结合，然后这个钙也好，这个铝也好，都保持是硅酸盐的形式，硅酸钙，这个是铝酸钙，就变成了氧化锂出来了。正好这个锂跟这个钙，他们俩发生了一个置换。这是最后产物的那个烧结的块状物，用水进取，因为这个都是不溶性的，就是它和水反应，反复进取，把这些氧化锂都变成氢氧化锂，是这样一个思路。它也有毛病，有缺点。你看，本来锂就不多，在这个里边去进取这个氢氧化锂，得到的氢氧化锂肯定很稀啊。这个稀溶液，最后你要得到氢氧化锂，消耗的能源是很多的。虽然没有那么贵的硫酸钾，这氧化钙挺便宜，硫酸钾不用，但是就要把它蒸干，得到氢氧化锂，那都是很困难的。得到了氢氧化锂，然后把它转化成，刚才有碳酸锂，这回又有氢氧化锂，总之都得转化成氯化锂，再电解。碳酸盐怎么处理？硫酸盐怎么处理？硅酸盐怎么处理？大家有一个初步的印象。碱金属和碱土金属呢，就讲这么多。